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PFY。这支影片呢，是放我在打鬼这款游戏里让我起鸡皮疙瘩的动画片段。强烈怀疑团队根本就是把钱都砸在这里了。399就是为了这几个片段，让我们来看一下传说中的经费之呼吸。第一个片段是小林的爸爸要把主角抓交替时，那阿嬷出现的真的是帅惨了。哎呦，这鞋弄啊！哇！小林的爸爸，威龙，歹势咯，我袂当让你走。我武器，害我啦！我要抓你做替死鬼，我要让囡仔去投胎。你一个算一个。哪安尼啊？莫过来啊！没事。你现在最大，这位您。这是我做爸爸最后一趟做的代志，我要让我的囡仔等我久。辛苦了，不是干恁当的。快点，跟着！阿嬷，阿嬷，弟弟对。阿嬷，你干嘛呢？哎呀，威龙，阿嬷，送你到这，啊，最后啦，我等着阿公啦，伊拉帮亲爷，阿老爷，定系找袂着我，要安怎办？永远找不到老爷爷，当祖阿嬷这个代志好无？嗯，哎呀，当讲老爷听呀，来讲阿爹听呀。你做恁老母。家己去保重，阿嬷已经来啊。第二个让我起鸡皮疙瘩的就是结局二，为了这个结局，我还特地重玩了一遍，果然没有让我失望，你知道吗？第一次见面就是最后一面，真的是快要溃体了我。林辉煌先生在2014年6月7日暗时离世，享受69岁，过生时淡泊一生，无结婚嘛无囝儿，庙方感念伊一生奉献予公庙，为募款相撞过。好好啊，送伊最后一条。你是啥物声？你带家己发出声音，你是啥物东？
应该是同名的啦。拜托哦，拜托啦！出世，民国35年，怎么会？这个。梦到你爸爸一世人啊，妈妈嘛找你一世人啊，最后竟然有挂枪找到你，我一世人太艰苦啦。第三个片段就是游戏玩完的最后呢，出现关江守的动画，这个实在是有点帅到，你知道吗？如果直接操控关江守来玩游戏的话，大概不用10分钟就直接杀到鬼王了吧？这根本就是被动画耽误的游戏公司啊！这杯有爱命呢。这是妈妈留好的吗？那是什么写啦？
那今天影片就到这里啦，如果喜欢的话，欢迎点赞、欢迎订阅、按赞加小铃铛，你的每一个动作都是我剪影片的动力。Discord 群已经开放加入喽，连结就放在影片下方的资讯栏的地方。如果想聊天或想来追我的话，都可以来这样。好，我直播的时候有时候我会开放 Discord 群来聊天，那就赶快进来吧。